这野外情况是在黑海这边。我觉得我们这儿过的是关门的。那也不开放。也不开放。野化不开放。一般放了出去以后，完了放出来都有这个定位的哈，就是看带着随时都看到哪个地方。slide down, you know, slide down, like children. 说下去了。说下去了。说他就跑上去。反正这个有讨厌的那个，他说又要说点儿，又来了又来。一般那种不知道。不看，这个不看。成都基地可以看。成都基地可以看。看这玻璃房子，这起拍小动物。哎，那个可以看，这儿不能，这儿不看，这个地方只能看这么大。Here comes the other one. I want to play now. Oh, they were slide down again. 这个相当于是好多的岁数了，就相当于是正是睡的时候哈。出门一睡咱就4岁。不是的，那小花不是他去，人们是没得吃。So long to grab now. Get over. 好屁股。Thank you.又来了一个，又来一个。 Is it at the bottom of the tree? Is there another one at the bottom of the tree? No, he just brought one out the door. 这后面还有一只对不对？你看那只什么掉在树上，自己在睡觉。真的。这一只还在树上没有醒。来整点汁儿。来。这边还有一只在树上呢，你看这一只。还有那触角，下面。来了。他这只。
妈妈抱着你，先别动啊，来下午。那不放心啊。你现在看不到了。我那个什么让你放心。我的姐。哎呦，放心。我在这。这个在。洗完一边出来喽。这你要放心的啊。看过吧？这里不是爬进去的啊，知道吗？这里是熊猫住的地方，我们这里看见。有熊猫看过来了。你看熊猫的眼睛跟我的一起踩着别人头。怎么这么多人呢？爷爷。